体育10月10日至明天，湖人和勇士队的比赛备受关注。对于湖人来说，一个好消息是朗佐波尔确认他会在这场比赛中复出，而勇士队的德雷蒙德格林因为膝盖伤势将会继续缺席比赛。7点30分起视频直播三场 NBA 季前赛，上海男篮挑战火箭丘哥确认复出，联手詹皇休赛期中，朗佐波尔接受了膝盖手术。明天湖人对阵勇士，他确认自己将会在这场比赛中复出。这场比赛将会是丘哥波尔和勒布朗詹姆斯第一次在一起搭档打球。虽然波尔和丘哥还没有在场上搭档过，但詹姆斯的加盟，波尔已经开始受益，因为詹姆斯太过引人注目，他也分散了丘哥身上的一些压力，带走了一些聚光灯。詹姆斯是当今联盟最引人注目的球星，显然的是，这又给了丘哥波尔更多的喘息空间。在 NBA, 处理和公众还有媒体之间的关系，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不过，抛开媒体关注不说，詹姆斯和丘哥搭档应该也是一件非常开心的事情，因为两人都是无私的球员。不过考虑到球哥的糟糕的投篮命中率，两人还是需要找到一种方式共存。波尔复出，但德雷蒙的格林仍然处于两伤状态。根据球队的计划，勇士队本来是想让格林参加球队今天的训练，然后在下场对阵湖人的比赛中出战有限的时间。但现在这个计划向后推迟，我们需要保持谨慎，主帅科尔说道。他的情况在不断的变好，但我们觉得给他多一天的时间会更好。然后我们距离新赛季开始还有六天的时间，球队的计划是让他参加周五的训练，周六上场打比赛，他会在揭幕战的时候准备好的。勇士队的揭幕战是在北京时间的10月17日，因为膝盖伤势，让格林失去了宝贵的调整时间。大格林在勇士已经是老将了，当他回归的时候，他就能准备好。如今，勇士队只剩下两场季前赛，他们也开始为常规赛调整状态。科尔就表示，最后两场更像是带妆彩排，我们并没有做太多的球探报告，我们更加关心我们在做的事情。未来两场比赛，我们会使用常规轮换。格桑